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啾啾的频道。今天啊，我们就跟朋友来聊一聊每天起床的第一句话。Please give me a coffee， 请给我来一杯咖啡吧。咖啡早已经风靡世界的饮品哦。最近这几年来，各式的连锁咖啡店一间一间的开，咖啡的消耗量年年也在创新高。所以你是否有每天喝咖啡的习惯呢？其实只要不超过每日建议摄取量，既可以享有喝咖啡的好处，又不会因为喝咖啡过量而影响健康。那有关于咖啡的健康功效，还有每日健康的摄取量，以及其他喝咖啡应该注意的事项，我们都会在今天跟大家分享。喜欢喝咖啡的你，请继续跟我们看下去。其实咖啡啊，一般除了提神的作用之外呢，也可以帮助减肥，那提升运动表现等等这些功能。以下是十个喝咖啡的好处。第一个就是提神醒脑，相信不少人都是把咖啡当成提神的饮料吧。的确有咖啡所含的咖啡因能够阻挡腺苷，它是一种抑制性的神经递质，可以促进睡眠。那除此之外呢，咖啡因也会提高肾上腺素以及多巴胺，产生提神的作用。那第二个就是燃烧脂肪，不少研究显示咖啡因可以增加新陈代谢的效率，但建议只摄取黑咖啡。如果呢你加入奶精啊、糖跟牛奶，热量就会提高，反而不利于燃脂减肥。那第三个呢，是抗氧化剂的来源。对于现在饮食大幅西化的台湾人来说，很多人可能一天吃不到多少青菜跟水果，造成抗氧化剂的摄取减少了。咖啡反而是除了蔬果之外最适合摄取抗氧化剂的来源，相信吧。那此外呢，咖啡还可以帮助细胞对抗自由基的攻击，而且咖啡所含的绿原酸还有咖啡酸都可以帮助消除自由基。第四个是帮助燃脂，提升耐力跟运动的表现。没错，咖啡因不仅是可以增加肾上腺素的分泌，也可以帮助燃烧脂肪，产生自由脂肪酸，作为提供身体活动的燃料。美国国家生物技术资讯中心，简称 NCBI 研究，它也指出了咖啡因可以增加运动时的力量还有耐力，难怪不少人会去健身房前来一杯咖啡。第五个，它可以预防糖尿病。第二型糖尿病的主要原因就是胰岛素阻抗，或者是胰岛素分泌能力减低所造成的一些疾病。那喝咖啡呢，就可以降低第二型糖尿病的风险。除此之外呢，咖啡所含的绿原酸可以降低葡萄糖来进入血液的速度，也可以避免产生胰岛素抗性的状况。第六个，咖啡有预防肝癌跟大肠癌的功效。根据科学指引的研究报告，平时习惯喝咖啡的人，罹患肝癌跟大肠癌的几率降低了。第七个，可以预防失智症。那失智症是所有失智相关病的总称，阿兹海默症啊，其实就是其中的一种，俗称叫做老人痴呆，通常发生在65岁以上的老人。由于没有根治的办法，一般来说只能透过经常性的运动以及健康饮食来预防症状的发生。有喝咖啡习惯的人，相较于其他人得到阿兹海默症的几率降低了60%以上。那这个部分呢，可能跟他经常的社交也是有关系的。那第八个呢，就是预防帕金森氏症。帕金森氏症跟阿兹海默症都一样，属于神经退化性的疾病，而且一样没有办法根治。那如果有喝咖啡习惯的人，得到帕金森氏症的几率也会下降，因为它的效果是来自咖啡因。如果没有咖啡因的咖啡呢，就没有效果。那第九个呢，它可以降低中风的几率。平常会喝咖啡的人呢，血压升高的幅度其实十分的微小，几乎没有什么影响，但仍然建议本身有高血压症状的人呢，喝咖啡一定只能适量的喝，因为目前没有研究指出喝咖啡因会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但是咖啡因反而会降低中风的几率，但是还是要谨慎。第十个，可以降低死亡率，延长寿命。因为咖啡有护肝、防癌以及燃脂的效果，可以帮助延长寿命。美国国家生物技术资讯中心的研究指出，喝咖啡可以降低20%的男性死亡率，以及26%的女性死亡率。很多人早晨习惯喝一杯咖啡或自己提提神，过了午饭又感到昏昏欲睡，原本伸手向咖啡的手迟疑了一下，心中浮现到底早上能够喝咖啡吗？其实呢，咖啡也是一种天然的利尿剂，容易使人脱水。如果喝太多的咖啡呢，就会让排尿量自然的增加，
建议喝太多咖啡可以适当的补充一些身体所需要的营养素，并且要注意摄取足够的水分，以防止身体流失过多的水分。除此之外呢，过量摄取咖啡也会让身体的雌激素升高，因此体重增加的可能也会增加。所以拿捏适量的咖啡摄取量就是避免这些问题的关键。你可以把咖啡的摄取量控制在每天500毫升以下哦，就是大约不能超过4小杯，同样可以保持有咖啡潜在的好处，同时避免过量饮用带来负面的影响。拥有属于自己的健康宝宝是每个家庭的梦想，但由于种种原因，很多人未能得偿所愿。在纽约有一位特别的中医师张碧恒，在他的帮助下，许多家庭迎来了属于自己的宝宝。张碧恒医师是 HealthKey Group 恒康集团的创始人，为了帮助更多的患者，在纽约开设了三家诊所，位于法拉盛、曼哈顿和 Amherst。 法拉盛诊所还提供高级医美服务，从水光针到祛斑，从超声刀到肌肤提拉。在减肥领域，张医生拥有其独特的心得，他通过个性化的诊断和治疗，结合传统的中医手法，让减肥成为一种享受健康生活方式的过程。更重要的是，他会用心聆听每一位患者的需求，用他的专业知识和温暖的心灵帮助每一位患者。说到早上起床之后可以喝咖啡吗？当然可以，但是不建议空腹喝咖啡。您可以在喝咖啡之前做两件事，第一个就是保持水分的充足。睡觉时我们其实会流失将近1公升的水，醒来之后呢就会有些脱水。由于咖啡因呢有利尿的作用，所以在喝咖啡或茶之前记得保持充足的水分补充是至关重要的。所以呢要养成慢慢喝一瓶开水再来喝咖啡是比较好的。第二个是补充盐分，咖啡因的酸性会导致我们体内必需的盐分流失，为了抵消这种影响呢，你可以吃一茶匙普通的盐，这一小撮一点点就好，一点点来补充流失的盐分，并且保持健康的电解质平衡。第三个就是90分钟的规则。从神经学家 Andrew Harrison 博士那边啊，发现了一个有趣的建议，他建议在起床之后等待大约90分钟再喝早晨的一杯咖啡。我来解释为什么这个很重要。当你醒过来的时候，你的身体自然会产生皮质醇，这种激素可以帮助你保持清醒还有警觉。其实咖啡因也可以增强我们的能量，但是如果你在醒来之后过早摄取咖啡因，就会干扰皮质醇的效果。这个就意味着咖啡因跟皮质醇在保持精力方面都会变得不那么有效。所以各位朋友请记得等大约90分钟，可以让你身体的天然皮质醇水平发挥最大的作用，那最大限度的发挥咖啡因的益处。那我发现啊，遵循90分钟的规则其实有一点点难，但是保持水分充足却非常的容易。因此呢，你在喝上一杯美味的咖啡之前，请考虑有效的补充水分。我们刚才跟大家分享了喝咖啡的好处，但是有没有人咖啡成瘾？如果有该怎么办？等一下跟大家揭晓。我们要先进入今天的健康选饼干时间，我们要介绍的就是纳豆激酶。日本人长寿的秘密之一就是纳豆。1987年日本须见洋新教授发现纳豆中的天然血栓溶解酵素纳豆激酶。这种酵素是否真的溶解血栓呢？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实验结果。大地康健实验团队用纯度 90% 的 5000FU 纳豆激酶粉末进行了溶解血栓的试验，6个小时之后显示出显著的效果。根据美国东北州立大学的研究，纳豆激酶可以帮助清洁血管，分解纤维蛋白，降低血栓、血压，还有缺血性中风，还有心脏病的风险。那除此之外呢，纳豆菌还可以提升肠道的益生菌，抑制坏菌，促进消化，改善腹泻、溃疡性的结肠炎、肠燥症候群以及克隆氏病的症状。那这款的胶囊呢，一颗胶囊就相当于200克的纳豆，也就是日本料理店的四碗。它拥有高达6000FU 的纯度以及浓度，是市售产品中最高的。这是由日本三大药厂指定进口的原料，台湾本地工厂制造，安全可靠。
今天有特别的优惠，只有啾啾的粉丝才有，买二送一，你下单就发三瓶。产品连结我放在影片下方的说明跟评论区，想要了解的朋友记得去看一下。好的，我们继续刚才的话题。好，那看到这里，可能朋友们会要问哦，每天喝咖啡会上瘾吗？如果喝上瘾了，该怎么做呢？咖啡因可以引起成瘾，并不是单纯的想喝一杯咖啡这么的简单。咖啡中的咖啡因是一种生物碱，长期大量饮用就可能导致成瘾。停用的时候呢，会出现戒断症状，像是精神萎靡啊、疲乏呀、烦躁啊、失眠。那过量摄取咖啡因还可能引发咖啡因中毒，表现你就会有点焦虑啊、紧张啊、多尿，还有消化不良。我们先了解一下咖啡因对人的四层面的影响。第一个是心理影响，咖啡因可以穿过脑血管屏障，阻断腺苷的作用，延缓疲劳感，保持精神的集中。那第二个呢，它可以心理强化，当咖啡改善人的疲劳感的时候呢，我们就会形成对咖啡的心理依赖，这使得喝咖啡的习惯就很难改变。那第三个就是耐受性会增加，长期饮用咖啡会使腺苷受体增多，需要更多的咖啡、更浓的咖啡才能够达到相同的效果，就会形成依赖。戒断咖啡因有什么样的建议呢？就是戒断咖啡因可能会出现头痛啊、疲劳啊、焦躁等等的症状。美国企业研究院建议持续减少咖啡的摄取量，逐步停止，以达到戒瘾的目的。那戒断期间呢，就是因人而异，可能需要两天或者是两周不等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选择一些代替品，选择低咖啡因啊或者无咖啡因的饮料，像是草本茶呀、果汁啊、水呀。第三个就是替代刺激，就是用一些小吃啊或小睡来代替咖啡因的刺激效果。第四个就是增加运动，适度的运动促进我们的血液循环还有新陈代谢。第五个就是补充水分，保持充足的水分跟营养来维持我们身体的平衡。那我们给大家小小的叮咛，其实适量喝咖啡有益，但是还是注意避免过量。总的来说啊，每天喝一杯咖啡对大多数人来说是安全而且有益的。然而如果你发现自己对咖啡依赖过度，或者是对咖啡因有一点敏感的话，您就要考虑调整摄入的量，然后同时呢，适量而且理性的饮用咖啡，可以帮助我们的享受它的益处，而不会对我们的健康造成负担。今天关于咖啡的内容我们就先聊到这里了。如果你身边也有早上起床一定要喝一杯咖啡，没有等到90分钟，或没有保持补水，或没有吃一点点盐的朋友呢，请把这期节目分享给他们。好的，非常感谢您今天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咯，拜拜。